给乌鸦炸个台啊！乌鸦上次有来抖我，半夜我也是白天开台，他有来抖我，所以我现在给他炸回去。我们现在来炸下去，先给他炸下去。乌鸦上次有给我炸台，他早上我有一次在家里早上开，他有过来一直炸，抖了蛮多钱的。我们今天把他炸回去 ，OK， 把他炸回去 ，OK， 我们看乌鸦的反应 ，OK。炸回去咯，来咯。最近看派王很红，但我都要喝出 Gable 灯。我只用那种中间系统的虚拟币平台。什么叫中间系统？就是第三方系统。炸了，炸了，炸了！不是非第三方系统，就是馆长来了。馆长哥，待会跳出来。没有，刚我刚没有说我打得赢你啊，没有。没有这件事啊，他们你也知道，观众很喜欢乱抹黑嘛，对不对？绝对没有这件事，我在心中绝对是尊敬着您的。哈哈哈！哈哈！搞了7000多，馆长，不要，馆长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这怎么好意思？不好意思、啊。天哪！你要念出来啊！蓝乌鸦，蓝没看到。刚好那个，他是台湾，滑过去了，刚好过去。不好意思啊，我看一下，我不太会直播啊，毕竟我们那个 YouTube 直播呢，都只会说，那个坦白说啦，他妈的那个坦白啦，那个坦白，说实在的那个他妈的没什么好说的，我们 YouTube 只能这样，我是台湾大香肠。我的是大肠啊，大肠包小肠。谢谢乌鸦，谢谢乌鸦、哦、啊！大家他也在卖烤肉组，那如果大家对我们这个乌鸦哦的东西哦，我相信他的东西也绝对是 OK 的啦。哦，如果有兴趣的话，可以多多捧场哦，多多捧场。反正中秋节嘛，干你啊，大家卖的都哎呀、啊，大家都要卖啦，大家当实况组一定要赚钱哦。那如果你是乌鸦的信众，乌鸦的信众，乌鸦的粉丝，那就是可以参考一下他的烤肉组。其实大家都可以参考，你买他的，买我的，我都没有意见哦。啊，他现在这次开直播在广他的烤肉组，如果大家有兴趣，可以看一下，一旦看着呀，一旦看着嘞，哦，一旦个看着嘞。好，我要聊我的事啦，哦，我要聊我的事啦。好，哎，好了，他在学那个学勾二，他卖完了。我还没卖完呢、欸，哎、欸，干你啊！我还没卖完呢、欸，我还有啊，哎呀、啊，哎呀、啊，他应该是丢丢妹，应该差不多啦。但是大家货源都不太一样，但是现在你说网红哦、喔，出来卖东西哦、喔，你要乱卖的，很快就再见妈死，再见妈死。对，乱卖的话，我不是明天，我排在25号。我到时候会要去打的时候会那个，我会拍，拍给各位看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哦，好不好 ？OK。有版权的东西不能做，所以未来会有这个客制化的东西会跑出来哦。OK， 好不好？懂我意思吗？乌鸦来了，干你啊！乌鸦你在干什么？要躲回来了，乌鸦。不要又躲回来了，真是的，有点像航航跟小亮，会过来会过去。谢谢我们乌鸦，大家有空去看乌鸦的台啊，乌鸦就叫乌鸦，你打 YouTube 乌鸦，乌鸦就会出来了，乌鸦来了，对，乌鸦来了。谢谢母鸭啊，多多支持母鸭。母鸭现在都在搞一些危险的事情，踢爆啊，跟狗儿一样哦，大家支持一下，好不好？这种年轻人我们要支持一下。啊，关台，
才不会啊的嘞，才不会都找我、啊。真的，年轻人要多点人出来讲话、啊，真的啊。对啊。我们现在哦、喔，老了啊，然后 YouTube 这边年轻人这么多，你就觉得这未来就是这些年轻人的天下，让他们好好加加油，好好加加油。